玛丽莲梦露，最经典的五张照片，性感到无法用语言形容。玛丽莲梦露出生于加利福尼亚州洛杉矶市，她的童年在不同的寄养家庭和孤儿院之间辗转度过，直至成为好莱坞标志幸福号全球知名度最高的十大巨星之一。梦露的一生极具传奇色彩，梦露性感到无法用语言形容，她各种性感照片经刊登，便在美国引发了强烈的反响，人们都开始为这个天使般的女子着迷。金发碧眼红唇美人痣，被风吹起的白色裙子，这是梦露的一个标记，也是留给世人永恒的印记。梦露是好莱坞电影史上永远的性感天后，美艳而不可方物，成为影迷心中永远的性格女神符号，传奇偶像和美国流行文化的代表，甚至成为男人眼中的梦中情人，成功将自己变成了一个文化符号。梦露是好莱坞标志性符号，她以短暂一生缔造永恒之美，被誉为世界级女，模仿者众多，却始终无人超越她。正如伊丽莎白·泰勒所说，早逝的确让玛丽莲胜过我们大多数人，我想或许在另一个世界，我和玛丽莲会成为朋友，不过我的女性朋友不多。你也知道，梦露已逝，留给世人的只有永恒的怀念。祝奇闻解密原创文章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